大家好，我今天要报告的内容是电浆的材料的光机电控制。我是报告人汪千亨。首先讲我这支影片的简要大纲。第一个观念是关于控制奈米材料的方式，是对外部宏观的刺激，像是机械能、热能、电能或化学能。在这个报告内含有一个全面性的数值研究，这些数值研究可以预测电浆的应变现象。此外，这个实验是利用金属奈米粒子的不同分布来执行，结果显示了电浆控制取决于外部参数。再来要提到我们使用的数值研究的方式，我们使用的是 FEM， 它的中文叫做有限元素法，它可以提供应变与极化的介电函数。这个数值研究法应用在我们实验的方式如下：金属奈米粒子覆盖在一个基体上，拉伸基体将会导致变形，而变形量就会如此图的颜色表示。红色代表变形量大，蓝色代表变形量小。再来讲到实验的进行方式，首先如刚刚所提到的，一层金属奈米粒子覆盖在可拉伸的基体上，然后施加应力，接着使用数值研究法计算出样品的变化。事实证明，这个应力会造成金属奈米粒子的位移与变形。在个实验中，虽然应力会造成弯曲或扭转的现象，但我们只讨论正向应变的变化，才不会让问题变得太复杂。再来讲到基板受到应力下会产生最大的位移会在哪里？基板有可能受到的拉伸或压缩的应力，如图 B 与图 C 所示。图 B 就是拉伸所造成的变形，图 C 则是压缩所造成的变形。我们可以看见拉伸让奈米粒子的排列变得松散，压缩则是变得拥挤，这会造成下图的情况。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情况，就是越两侧造成的变形量会越大。再来要讲金属奈米粒子以不同方式排列所造成位移量的不同。在介绍这些不同排列之前，我要先介绍一个系数，叫做消光截面，也就是 sigma extinction。它的值会等于吸收截面加上散射截面。探讨变形量的目的就是为了求出消光截面，因为消光截面能够探讨接下来会提到的波长分布，这也是这个研究的主要目的。再来先简单提到3种不同的形状分布。第一种是方形分布，如上图 AB； 第二种是对角线分布，如中图 CD； 第三种是镜像分布，如下图 EF。左边都是拉伸的排列方式，右边都是压缩的排列方式，而这张图也显示了在不同的分布下，每颗奈米粒子的变形量大小，进而推断它们的消光截面。我们可以简单由这张图得知边边角角的变形量最大，越里面则会越小。接下来会开始详细讲每个形状分布所造成的影响。第一个讲方形分布，我们先看蓝色的这6张图。ABC 是指观测的偏正方向平行拉伸方向 ，DEF 则是垂直拉伸方向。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在这几张图之中，最显眼的就是 C 和 E 图奈米粒子之间的红色标示，这是代表2个粒子被挤压到非常靠近，这边会产生耦合的现象。耦合现象会造成消光截面的增加，因此我们可以把 C 图结合到 G 图的蓝线。我们可以观察到 G 图的蓝线除了消光截面增高，也产生了红移的现象。红移是这篇文章的主轴，也就是能实验运用到科技上的技术。而蓝移也是同样的道理，在偏正方向平行拉伸方向的 B 图，也可以对应到 G 图的红线，消光截面降低。此外 H 图表偏正方向与拉伸方向垂直，我们可以发现它们的蓝移
与红移程度变小了。这是因为可以从 DEF 图看到，耦合与解耦现象并没有 ABC 图那么明显。这是因为泊松比的关系。在材料力学我们曾经学过，当两侧在拉伸时，两侧的变形大于上下变形，这就是为什么会产生这个现象。再来讲对角线分布。对角线分布具有对称的排列性，因此拉伸和压缩造成的应变对消光截面的影响较小。比较好理解的方式是因为对角线排列因为是斜着排，粒子之间的距离加大，较不容易耦合。因此我们可以看到 G 图几乎不会产生红移或蓝移的现象。但我们看到 H 图的部分，它会产生较多的变化，是因为观察的粒子偏振方向是45度。对角线分布的粒子在对角线分布会有较小的距离，也会比较容易耦合。最后讲镜像分布，也就是圆形分布的意思。这边只会以拉伸来做探讨。拉伸会造成粒子之间的耦合，因此会造成红移。这和上述两个排列方式是相似的，所以就不多做介绍。最后讲总结的部分，主要总结就是总结刚刚介绍的三大排列形状与应用。方形分布的粒子间的耦合是造成消光截面增加或减少的主因，而有垂直和平行偏振方向的消光截面曲线是相似的，但两者性质是相反的。第二个要探讨的是对角线分布，显示与应变不相关的电浆性质，这是被平行偏振方向的极化光所激发的。第三种是镜像分布，它显示了在拉伸的情况下会产生非常明显的红移，这也是能运用到科技上的重要发现。最后，电浆的光机电控制可以用在生活中的像变形传感器或胶片上的生物医学实验室设备等地方。我的报告到此结束，谢谢大家。